今年三月份嘅時候咧，我翻咗香港一次。咁喺飛機上，你知坐飛機冇乜嘢做，咁我就揀咗隨便揀咗套戲嚟睇。咁我就揀咗呢套戲嚟睇。我唔講戲名啦，因為而家喺度錄影緊，咁免得咧大家怪我講得太多。不過在場嘅各位咧，我又唔想你花時間去睇戲喎，咁所以咧就俾你睇到個戲名啦。不過我就唔會俾錄影嘅觀眾睇到個戲名係乜嘢。其實套戲 OK 嘅，個故事係扭曲少少咁解啫。咁我自己咧平時係比較睇一啲警匪片啊、間諜片啊之類啦咁。咁呢類電影因為一方面佢有動作啦，另外一方面佢又有好多即係啲鬥智嘅成分啦。角色通常就會勾心鬥角啦，佢哋會以虞我詐、各為鬼胎。咁雖然係即係好好睇嘅。咁大體上，我覺得警匪片或者間諜片咧，通常都係來來去都係有三類嘅啫。第一類就係你由頭到尾咧，你都好清楚知道邊個係好人，邊個係壞人嘅。譬如你睇即係咁講啦，譬如你睇Mission Impossible 咁，你冇可能睇到戲一半嘅時候咧，忽然間 Tom Cruise 會變咗個壞人，係咪？咁冇可能嘅。咁所以咧，當你一路睇嘅時候咧，咁你就預測到個劇情係點噶啦，即係咧壞人通常梗係會做啲傷天害理嘅事啦，咁好人梗係會阻止佢啦，咁啲壞人梗係會設計啲計謀去令到啲好人上當啦，咁啲好人啊會上當啦，咁跟住咧就俾人捉咗啦，咁但係咧佢總有方法係會逃脫嘅，咁然之後咧逃脫咗之後咧，佢哋又卷土重來啦，諗過一啲即係超級好高超嘅計謀，然後就引啲壞人上當，咁最後咧啲壞人就真係中咗計，咁然後咧就即係將佢哋懲之於法。咁咧其實咧係一啲娛樂性好豐富，我中意睇咧就係因為佢夠簡單嘅嗰個劇本咧係完全可以預測得到，你入到去咧放低個腦咁就可以完全欣賞呢套戲咁。第二類咧就係你知道邊個係好人，但係你唔知邊個係壞人啊，人物關係可能即係錯綜複雜啦，每個人都有個動機啦，每個人都有利害衝突啦，人人都會講大話啦，每個人都喺度隱瞞緊啲嘢啦，於是乎你就好擔心啦，到底邊個想害個好人咧？到底邊個係個兇手咧？邊個先至係個幕後主謀咧？咁如果你中意睇啲懸疑嘅故事嘅話咧，相信你會喜歡睇呢一類嘅電影。第三類咧就比較刁轉啲，比較扭曲一啲。如果個編劇寫得好嘅話咧，你會睇到好氣憤嘅。由一開始咧，你坐低你就見到個好人咧已經處於下風噶啦，佢就俾人捉啦，跟住俾人控告啦，俾人盤問啦，俾人扣留啦，佢好努力要證明自己嘅清白啦。咁經過咗好多調查之後，好多即係好曲折嘅劇情之後咧，終於個探員就發現，原來咧真正嘅疑兇唔係呢個人，原來係另有其人。於是咧，佢哋就緝捕咗另外嗰個疑兇歸案。咁最後咧就放咗呢一個嘅主角。咁兩個鐘頭，咁你覺得都幾好睇啊？係咪先？即係劇情峰迴路轉，到最後終於真相大白啦。咁就嚟到臨完場前嗰十分鐘，忽然間故事就出現一個情節，就顯示呢個主角咧，這個好人咧，原來係講緊大話嘅，佢唔止講一個大話，佢唔止講兩個大話。其實咧，剛才嗰兩個鐘頭所有嘅劇情咧，都係佢虛構出嚟嘅。當個主角釋放出嚟嘅時候，佢就離開嗰間警署，佢就行入呢個鬧市當中，然之後佢回首望一望鏡頭，一笑就消失咗喺人海裏邊。喺嗰一剎那，你直情覺得好嬲，因為你發現你自己被人嚟呃咗。你行出戲院嘅時間，你都仲係好唔憤氣，喺邊個位俾佢呃咗我？到底有冇破綻呢？因為你一直都以為，你一直都以為你先至係最清楚個真相嗰一個。你覺得你自己坐喺呢個位度係好安全，唔安全嗰個係佢，唔安全嗰個係個主角。而家係佢俾人哋扣查，佢俾人哋冤枉。由頭到尾，你都好同情佢，冇人會諗到兩個鐘頭之後，原來你係個受害者，原來你係俾人揾笨嗰個。呢個咧就係我睇飛機上邊嗰套電影嘅橋段，睇完兩個鐘頭之後，個感覺就係咁樣啦。講真，冇人中意俾人呃嘅，冇人中意俾人欺騙嘅，係咪？
大部分人都寧願面對個事實，即使個事實是很難叫人接受都好。如果我們被一套電影欺騙了兩個小時，走出來的時候都尚且覺得很不爽的話，試想像如果你有一天發現原來被人騙了五年，被人騙了十年，甚至被人騙了更長的時間，我們會有多不忿，我們心裡有多不安。那你又知不知道，其實這個世界上有一個人是一心一意要用計謀來欺騙你的？你知不知道是誰？魔鬼撒旦對基督徒最厲害的攻勢就是欺騙。魔鬼撒旦用來對付神的兒女最主要也都是最有效的攻勢就是欺騙。當日使徒保羅寫信給以弗所教會，他很鄭重地提起魔鬼撒旦的攻擊，他這樣說：你們要靠主的大能大力在他裏面剛強，要穿戴神所賜的全副軍裝，使你們能抵擋魔鬼的詭計。平時你讀這節聖經，你一路讀下去很快就去到那些軍裝了，是吧？今天我們停一停在這裡，我想你留意這句句子的最後五個字。很多信徒開口埋口都會說神在我身上的計劃，但我們就很少留心原來魔鬼在我們身上都有計劃的，只不過他那些呢就叫做詭計，英文的翻譯呢就叫做 schemes， 是中數，說緊形形色色層出不窮的詭計。保羅很想教會看清楚一件事，就是沒錯，我們會面對很多挑戰，包括逼迫，包括壓力，包括疾病、軟弱、引誘，我們被人歧視，我們被人排擠。但我們必須看清楚，就是我們的爭戰對抗的不是有血有肉的人，而是執政的、掌權的、管轄者、黑暗世界的和天空的邪靈。保罗所讲的这些全部都是魔鬼的势力，是灵界的势力，肉眼看不到，但是不代表他们不存在，他们就是存在在一个属灵世界和物质世界交接和重叠的空间里面。魔鬼撒旦的诡计是什么？他想谋我们什么？魔鬼千方百计要做的，就是引诱我们、欺骗我们、误导我们去过一个离开神的生活，包括引导我们去忽略神、不睬神、不信神、不认神、得罪神、憎恨神、反叛神等等。他用什么手法是不紧要的，只要达到个果效，果效就是令到你跟神疏远就可以了。 Bondage Breaker 的作者 Neil Anderson 在他本书里面讲了这番说话，我觉得讲得很好，所以我想引了他出来跟大家分享。他说撒旦终极的谎话就是叫你相信你有能力做自己的神。撒旦终极的捆绑就是让你拼命找住他这个大话来到过每一日的生活。撒旦的目标就是要夺去神在你生命当中的位置，而每一个试探，每一个试探都是要摆布你离开上帝，靠住你自己来到过生活。只要你将焦点放在你自己度，而不是放在基督那度的话，只要你爱惜物质生活多过属灵的生活的话，只要你追逐一个短暂的东西过于永恒的东西的话，他的诡计就已经成功了。我再读一次第一句给你听，撒旦终极的谎话就是叫你相信你有能力做你自己的神。
而撒旦终极的捆绑就是令你拼命找住这个谎话来到过每一日的生活。那你自己看看这一代的信徒有多少正在活在这个的捆绑当中而自己都不知道，有多少个人是正在被魔鬼在这里任意摆布玩弄于掌上呢？保罗很认真也都很恳切地去提醒教会，就是你不要轻视撒旦在这里做什么，你不要忽视现在我们打一场属灵争战啊，我们不要再这么天真以为，哦，我看不到我见不到即是他不存在。我们都不可以太傲慢来到觉得我既然有耶稣我就百毒不侵，魔鬼不会侵害到我。基督徒，我们真的要醒来，我们真的要认真地准备自己和魔鬼的势力作战。保罗在这里提醒弟兄姊妹做三样东西。第一，以弗所书第六章第十节，他说你们要靠主的大能大力在他里面刚强。这场的争战不是靠我们自己去打得赢的，唯有靠住神和神的能力，我们才能够站立得住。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想过，可能你很少会想这些东西，是不是？所有人间的武器呢，都是要来对付有血有肉的人的，没有一件武器是要来对付撒旦的，你没有发觉？你拿把刀，你拿支枪，你扔个炸弹，你出埋轰炸机去炸，你可以杀死很多人的。不过你放个原子弹下去都好，你不会炸得死撒旦的。所以保罗说呢，你现在要留心听了，第六章第十一节，要穿戴神所赐的全副军装。因为打属灵争战不是用属世的武器来打的，但是我们自己又没办法，科技这么发达，我们都没办法制造出一副属灵军装，是不是？所以保罗说神已经为你预备了武器了，神已经将他自己那套军装给了我们，原文是说 The whole armor of God， 神自己那套军装。而我们穿上这套军装的时候呢，就可以去打这一场的属灵争战。第三，以弗所书第六章第十三节，所以要穿起神所赐的全副军装，使你们在这个邪恶的时代可以抵挡得住，并且在作完一切之后，即是说你做完这一切的预备之后呢，还能站立得住。第三样，我们要站稳， stand firm，好像一个士兵在个前线作战，他必须要站稳一样。撒旦的引诱会来，他的控诉会来，他的骗局会来，他的攻势是一浪接一浪的，此起彼落的，层出不穷的。基督徒在这个形势底下的责任就是要站稳，不可以松懈。第十四至第十七节，保罗就很详细地去讲解这一套的军装。他说因此你们要站稳，这个字不停地出现的， stand firm， 用真理作带子来束腰，披上公义的胸甲，把和平的福音预备好，当作鞋子穿在脚上，拿起信心的盾牌，用来扑灭那恶者所有的火箭，并且要戴上救恩的头盔，拿起圣灵的宝剑，就是神的道。简单来说，真理、公义、平安、信心、救恩，这些就是属灵的武装，就是要来跟撒旦争战，就是神给我们的武装。无论撒旦用什么攻势都好，无论他放多少个毒箭，放多少个火箭过来都好，只要我们抓紧住神的真理、祂的公义、祂的平安、祂的给我们的信心和耶稣基督的救恩的话，我们就能够抵挡那恶者一切的诡计。最后一件的武装呢，也都是最关键的。为什么在圣言这个系列里讲属灵争战呢？
最后一件的武装就是圣灵的宝剑，一样进可攻退可守的武器，特别是当我们近距离去搏击的时候，相信大家都很有经验的，是吧？当我们面对着试探，当魔鬼撒旦他的控诉来到的时候，当他的谎话和大话来到的时候，是很埋身的，即不是一些外在的压力来的，而是一些很内心的挣扎，有时占据着在我们的脑海里面是不走的， get stuck in our mind， 就是在这些近距离作战的时候，信心的盾牌就会保护我们，不过是靠圣灵的宝剑我们可以去反击，去驱赶敌人。圣灵的宝剑是什么？就是神的说话咯。或许保罗讲呢，就这样讲了一番这样的说话呢，哇，圣灵的宝剑，神的话呢好像很厉害，但是呢你又觉得听完好像很抽象这样。那所以今早上不如我就讲一个很实际圣经里面有的例子呢，来到演绎一次到底神的说话怎样在一个属灵争战的处境当中来到发挥功效。我们打开路加福音第三章，当耶稣开始出来传道的时候，他先来到约旦河受施洗约翰的洗，是吧？路加福音第三章第21节，耶稣众人受了洗，耶稣都受了洗，他正在祷告的时候，天就开了，圣灵仿佛像鸽子有形体地降在他的身上。第四章第一节，耶稣被圣灵充满，从约旦河回来，圣灵引他到旷野，在旷野里面40日受魔鬼的试探，那些日子他什么也没有吃，日期满了的时候他就饿了。那这40日呢，对耶稣来讲呢，不是只是禁食那么简单，而是耶稣要求问一样东西，就是到底天父交了一样什么的工作给他呢？耶稣出去传道的时候，他的目标呢，他的对象呢，他的手法要是什么呢？好了，来到40日一个的 retreat， 来到最尾的时候，耶稣很累啦，耶稣一定是很肚饿啦。那撒旦呢，通常呢就是在这些我们最软弱的时候来到试探我们，是吧？如果不是耶稣由头到尾都被圣灵带领，被圣灵充满的话，这一刻可能他更加脆弱，魔鬼就对他说了，你若是神的儿子，就吩咐这块石头变成食物啦，系咪啊？咁你系神嘅儿子嚟噶嘛？咁即系你有神嘅能力啦。咁你中意做咩都得噶，你讲就得噶啦嘛，咪 ？Just say the word。咁你讲句说话，石头咪可以变成面包咯。咁你要救人都要先救救自己先得噶。耶稣就回答咁样话啦，佢话经常记着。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咁听落好似好啱啦，系咪？即系讲食物啊嘛，系咪？但实际上，我真系好想问啊，个答案嘅逻辑系点嘅咧？因为即系平时好人好者系咪活着？咁当然唔系单靠食物啦，仲要靠好多嘢添，仲要靠衣着啦，仲要靠居所啦，仲要靠钱财啦，仲要靠生活各种所需啦，系咪？不过而家真系好肚饿喎。是不是我40日没吃东西，这个时候需要食物是很正常的。那你既然有能力帮到你自己，为什么不发挥一下？为什么不运用一下呢？我相信神不会计较一块石头吧，啊，谁偷了我的石头？整个旷野都是石头，成千上万那么多石头，多一块不多，少一块不少啦。弟兄姊妹，你读到这里，如果你没有一份好奇心，那你就立过就算，你就继续下去下一个试探。但你听到耶稣说经常记着，是不是？那就是说这句说话不是耶稣自己说的，而是引着旧约的经文。那你第一样你应该留意到的就是，原来神的儿子都是引着神的说话来到抵挡魔鬼的。神的儿子，是不是很厉害？他靠什么？
佢都系靠神嘅说话去抵挡魔鬼嘅。好啦，要明白耶稣嘅答案咧，其实你唔系净系要明佢讲咗啲乜，而系你更加要揾出呢句说话其实嘅出处系喺边度咧？生命记第八章嘅第三节。咁点解要引呢节圣经咧？嗱，我哋翻翻去生命记，真系打开生命记第八章睇一睇。摩西跟以色列人这样说，《申命记》的第八章的第一节，我今天吩咐你的一切诫命，你要谨守遵行，使你们可以存活，人数增加，并且可以进去得着耶和华向你们列祖所起誓应许的地方。这段经文的背景呢，就是神带以色列人离开埃及，在旷野上行走了很多年，然后呢来到尾声了，将要离开这个旷野了，将要带他们进入个应许之地了。摩西就提醒以色列人讲这番的说话，第二节，你也要纪念耶和华你的神这四十年里面在旷野里面引导你走这一切的路程，使你们经历痛苦，是试炼你们，要知道你的心是怎样，看看你肯遵守他的诫命不肯。原来这四十年的路程不是白走的，旷野的生活原来就是神锻炼他子民的一个场地来的，原来神在这里塑造他的子民，在这里建立他们的信心，让他们经历到神的信实，然后相信神的说话是可靠的。好了，那你明白了个背景呢，就来到第八章的第三节，神使你们受苦，任你们饥饿，把你和你列祖所不认识的玛拿赐给你，使你们知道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这句就是耶稣引的经文，你听埋下一句，更加要靠耶和华口里所出的一切话。这句耶稣没有讲的、okay? 但你要明白一件事，就是说话的艺术就是这样，是吗？讲的人只需要讲上半句，听的人就会自己懂得驳埋下半句下去。我们经常都是这样讲的嘛，是吗？而下半句才是讲的人想听的人听得到那句说话，是吗？人活着是靠耶和华口里所出的一切话。在这四十日的退休里面，耶稣一定是专注在神的说话，特别是在申命记。仿佛他已经将自己代了入以色列民的身份上面。他被带进旷野就好像以色列人当日被带进旷野，来到的四十日的尽头就好像当日以色列人就快要过约旦河，他受试炼就好像以色列人当日曾经受试炼一样，只不过当日的以色列人他们离开上帝，他们自己要当家作主，今日耶稣却是抓紧住神的信实，他是抓紧住神的说话。神的儿子自己是引用神的说话去宣告神的信实，神的儿子应用神的说话去宣告神的信实，我们都应该是这样。好了，撒旦一次不成功，于是他第二次又回来了。路加福音第四章第五节，魔鬼引他上高处，霎时间把天下的万国指给他看。我相信应该魔鬼不是将耶稣带走了去一个地方，或者飞了上天空，这个应该是一个云游障碍的经历来的。耶稣仍然在旷野当中，魔鬼就这样跟他说了，这一切的权柄荣耀我都可以给了你，因为这些都已经交了给我，我喜欢交给谁就交给谁，所以你只需要轻轻在我面前拜一拜，这一切就全部是你的，小小妥协啫，是吧？想象一下，想象一下，如果这一切都已经在你的掌心之下，你的事工可以发展得多蓬勃，往后我和你可以有多少合作的机会，只要你拜我一拜。况且你不说，我不说，有谁会知道呢？是吧？
这个就是我和你之间一个小小的秘密，上帝不会发现的。耶稣举头望一望个天，就说了，经常记着当拜主你的神，单要侍奉他。圣经神的说话是耶稣选择要来抵挡魔鬼撒旦的武器，这个是第二次。这句说话又是在哪里来的呢？原来又是在生命记那里来的。在这段时间，耶稣是不断地思想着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故事。摩西提醒以色列人，你千祈不要拜别的神啊。耶稣就引这句说话，第六章第十三节。但是这句说话的上文是这样说的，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全心全意全力爱耶和华你的神。只有一位神，他的名字就是耶和华，唯一足以去尊崇这个神的方法，就是毫无保留地爱他，全心全意地单单爱他一个。虽然耶稣很肚饿，虽然耶稣很累，但是他没有松懈，他更加没有打算妥协，圣灵依旧充满他，神的说话依然是保卫着他。 你是见到撒旦真的没有位置可以摄得入那副的武装，但是撒旦当然不甘心就这样放过这个这么难得的机会，于是乎他第三次又回来。今次魔鬼引他去到耶路撒冷，叫他站在殿的最高处，对他说，你若是神的儿子，就从这里跳下去吧。为什么撒旦这么执着这句说话的呢？你若是神的儿子，有什么这么巴闭呢？到底他想怎样呢？之前我们说耶稣未进入旷野之前，他去了约旦河那里受洗。我再读一次给你听，当时发生了什么事。路加福音第三章第二十一节，众人受了洗，耶稣都受了洗，他祷告的时候，天就开了，圣灵仿佛甲子有形体地降在耶稣的身上。然后有声音从天上来对他说，你是我的爱子，我喜悦你。父神讲的，父神对着耶稣亲口讲，你是我的爱子， You are my beloved。 撒旦之所以反复地不放过这句说话，就是他想将一粒怀疑的种子植入耶稣的心里面。神是不是真的这么讲呢？你会不会听错啊？可能他不是跟你说呢，会不会他其实是跟约翰说，你在旁边听到吧。约翰出名你很多，是不是那些人喜欢过他很多，他像一点。你有没有听过这些声音啊？当然有可能说你的，那就是应该印证一下，是吧？喂，神的儿子这个身份真的不讲得笑的、哦、如果你由这里跳下去，你跳到落山崖那里，如果你这样都不死，肯定你就是神的儿子啦。魔鬼下一句说话呢，是会令到你毛骨悚然的、即不是那些噔噔噔噔震你那些。魔鬼下一句说话，因为经常记着，他为了你会吩咐他的使者保护你的嘛，经常是这样说的嘛，用手托住你，免得你的脚碰到石头。哇，原来魔鬼都读圣经的，分分钟他读得多过你添。喂，不要讲少啊，他引紧诗篇九十一篇，没有背错的，真是这样说的，神说的嘛，他会保护你的嘛，你竟然这么信他咯，那就在这里跳下去咯，他一定会托住你，你一定不会死，圣经说的。撒旦没有鼠改圣经的，圣经真的这么说的，只不过他说一些不说一些。
如果耶稣对神的说话一知半解的话，可能他真的会中计。但是诗篇91篇的上文下理是这样讲的，我摆在这里给你看到的上文下理。你既然把耶和华当作你自己的避难所，把至高者当作你自己的居所呢，祸患就必不临到你，灾害必不临近你的帐篷。因为他为了你会吩咐自己的使者在你所行的一切路上保护你，他们必用手托住你，免得你的脚碰到石头。诗人在这里描述一个信靠神、居住在神里面的人。这个人是不需要惧怕，这个人是不需要怀疑，这个人是没有东西需要证实，因为他已经住了在神里面。弟兄姊妹，你看不看到撒旦的诡诈？他是个说谎者，他心里面没有真理，这个是他终极的谎话，就是叫你相信你有能力做自己的神。耶稣有能力做自己的神。当你找住这个谎话来到过生活的时候，你就是活在这个捆绑里面。所以刚才读经的时候，他既有神的形象，是不是？但他不怎样找住神，反而怎样倒空自己。耶稣回答，经常说不可试探主你的神。这句话在哪里来的？《申命记》第六章。如果你记得出埃及的故事的时候，以色列人无论去哪里，无论去哪里都是投诉和埋怨，这个是他的特色来的。这头刚刚才经历完的神迹，那头就已经在这里发着怨言了，就是不断地不断地不断地在试探着神。耶稣正正就是那个居住在神里面那一位，他知道神是信实，他找的是神的说话。到最后魔鬼用尽了各种的试探，就暂时离开了耶稣。弟兄姊妹，耶稣就是这样来到抵挡的魔鬼的诡计。第一，靠主的大能大力，不是靠自己，在祂里面光强。第二，穿戴神所赐的全副军装。第三，就是你 stand firm， 你抵挡祂，你站立得稳。如果魔鬼连神的儿子都不放过的话，你觉得他会放过教会吗？你觉得他会放过你和我吗？不过不需要害怕，我们只需要预备就可以了。要准备随时和这个管辖黑暗世界的权势和天空的邪灵来到争战。我们平时就是集中在这个物质的世界里面，忙着各样物质世界的挑战和困难。但是保罗说，你要对付的是这个天空中的邪灵。以下有三个很实用的步骤，是帮我们去穿上这一套军装，帮助我们训练来到作战。我希望你会用心记住这三样东西，并且在小组里面又好，在弟兄姊妹中间一起来到操练。第一，就是恒常地阅读圣经。你越是熟读神的说话，你就越容易去识破撒旦的计谋，真理和诡计。 OK， 你越是熟悉这边，你就越容易辨认这边。撒旦问耶稣，你真是神的儿子？他最喜欢问这些问题，叫我们怀疑上帝。耶稣怎么做？等我想想先，我是不是呢？等我 feel 下先。老实说，又真的不是很 feel 到的，是不是？那撒旦于是乎就继续，那就是咯，怎会是你呢？是不是轮到施洗约翰都不轮到你啦？那耶稣就想，那又是的，啊，会不会是我自作多情，自己走入来这个旷野呢？耶稣不是这样的，是不是？对耶稣来说，感受不是最重要的，别人的评价不是最重要的，你认为自己像不像都不是最重要的。特别是刚讲到个身份的时候，只有一样东西重要的，弟兄姊妹，
神点讲先？神话我系边个先？神话你是我的爱子，我喜悦你。神讲咗咪就系咯？神讲就系噶啦。弟兄姊妹，无论你 feel like 你自己似唔似都好啦，你嘅感觉系乜嘢系唔重要噶。你主观地、客观地分析你自己是边个都不重要的。神话你是边个，你就是边个。个问题是，你有没有听神的说话先？你有没有每日都读圣经先？当撒旦的 deception， 当他的诡计来到的时候，你有没有真理在你里面先？所以牧者鼓励大家跟住教会进入万内嗰个嘅读经计划啊，两年之内我哋一齐读完新约圣经，每一日都穿上神嘅军装，准备好随时作战。第二，用心地去认识嗰个经文，特别系当近距离大家要肉搏嘅时候咧，你几能够纯熟运用圣灵嘅宝剑，系嗰个最关键。所以读圣经不是水过鸭背，不是一知半解，不是看完就算。我们有没有努力去看明它？ 我真的特意 emphasize 那个字，是努力地看明它，那个是个正确的态度来的。不是只是明一节，不是只是明一段，不是只是明一章，是整卷的书信明白，然后久而久之我们明白了整本的圣经。重要不只是明白，而是深化。 That's why 如果你有跟着做的时候，你就发觉今期的进入万内每一日的经文都不长的，是不是？不长的原因不是因为帮你懒我快点看完它，不长的原因是希望有机会给你去查考，给你去明白，给你去深化。我想问你，当耶稣在旷野里面受魔鬼试探的时候，他有没有带圣经的？他有没有手提电话的？他有没有 Bible App 的？在旷野收不收到信号的？他用什么 data plan 的？没有的。生命记在耶稣的脑里面，神的说话在他的心里面。诗篇九十一篇不是这样说的。诗篇九十一篇是说，你既然把耶和华当作自己居所，祸患就必不临到你嘛。是不是？我已经住在神的居所里面，我已经很稳妥，我还用跳崖？神这样说，我就是这样信咯。因为神是信实的，神的说话是满有大能的。弟兄姊妹，耶稣就是这样。所以如果你越是熟圣经，你越是明白神的心意，你就越快可以识破这个是诡计来的。不过如果你里面没有真理，或者你有真理但是你根本不明白的时候，当试探来到的时候，你又凭什么去辨认那个是一个试探，那个是一个奸计呢？你又凭什么去反击呢？如果你没有真理的话，那你可以怎样？你就唯有凭血气咯。 你就唯有靠你的小聪明咯。你就唯有靠以偏概全咯。个问题是你靠血气，魔鬼比你更加血气，为什么？因为他比你更加熟悉人性啊，他活了在人世间很长的时间啊，你哪有他那么长的时间啊？你靠小聪明，魔鬼比你更加聪明。你靠以偏概全，他就给多一点你咯，这里收一点，那里收一点，你根本不知道自己信什么。圣经说只有一个方法你有机会可以赢到这场属灵的争战，就是你靠主的大能大力穿戴那副军装，然后你站稳，你就有把握可以抵挡到魔鬼。用心地、认真地去明白神的说话。第三，也是最重要的，就是你恒常阅读圣经，你有用心地认识经文，神的道已经在你的心里头的时候，你怎样来到反击？你有了，你怎样去反击呢？保罗说，我们回到保罗，以弗所书第六章，要拿起圣灵的宝剑，就是神的道。希列文里面呢，个道字呢，有两个字可以代表的， word 有两个字。第一个字呢，就是我们比较熟悉的那个字叫 logos， logos 就是道了。不过保罗在这里不是用 logos， 保罗是用另外一个字叫 rhema，
Rhema 是什么呢？ Rhema 就是宣讲，就是宣告出来的话语， proclamation。 圣灵的宝剑就是神的道去宣讲出来的， The spoken word of God。 所以第三呢，是凭信心宣告神的说话。你问我有什么分别啊？为什么要宣讲宣讲神的说话，有什么不同啊？因为魔鬼撒旦不是无所不知的，他不是上帝，他不知道你心里面在想什么，他只能够观察而已。 他是看不到你有神的说话在你里面的。他看到什么呢？他看到你很担心，他看到你犹豫，他看到你动摇，于是乎他以为他的诡计得逞，于是乎他更加加强他的攻势，你明白吗？所以在这场属灵争战里面，你有神的说话固然重要，你有宝剑在手上固然是重要，只不过你要用才行，你要将神的说话宣讲出来。那你说很傻的，就是对着空气去讲话，是不是？不傻，你白白挨打才傻嘛，是不是？现在是在打仗啊，你对付着黑暗世界的权势啊， 你应付着那个是天空的邪魔啊，你不出声，人家就当你没到咯。凭信心去宣讲啦，耶稣是这样的，耶稣不是中暑，是不是？耶稣在旷野，人影都没只，他对着旧石头说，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你说傻不傻？不傻，因为征战的武器是神宣讲的道嘛。圣灵在那一刻提醒你应该用什么说话来抵挡魔鬼，你就好像耶稣一样，你开口咯。耶稣就是这样，神话当拜主你的神单要侍奉他，要讲出声的，要开口讲出来才行的，弟兄姊妹。假如你讲了声，撒旦都好像未走的话，你继续要企稳在这里，企硬，是不是？Stand firm 嘛，坚定地去再次宣告神的说话，你不用找第二篇的了，讲回同一句，打翻开本圣经整段读给他听。撒旦知道你有真理，他听到你宣讲的时候，他就知道他的诡计没有功效，因为你已经穿戴了神的军装，你有信心的盾牌扑灭他的火箭，你有圣灵的宝剑去驱赶仇敌。于是乎撒旦没办法，他就知道他自己是不可以攻得破魔鬼，不可以攻得破你身上穿戴那副军装。弟兄姊妹，今早我希望你记得一件事，就是魔鬼撒旦在你身上有个计谋。他的计谋可以是层出不穷的，也可以很简单一招就够了，一招就够了。他因为如果 使用得好的话，就不停地重复使用，因为那个就是你的弱点咯。不过保罗提醒我们的就是你不用害怕他的，因为属灵的征战你已经有了，你只需要穿上，你只需要使用，你需要站稳就可以了。第一，恒常地阅读圣经；第二，用心认识那段的经文；第三，凭信心去将它宣告出来。你越是操练得多，你就越明白真理，你就越贴近神的心意，于是乎我们就更加快来到识破撒旦的诡计。慢慢我们就不再只是挨打，慢慢你有些赢的机会了，你不是次次都输的了，于是乎我们的信心就增加，于是乎我们成为一个更加成熟的战士。不单止自己企稳，我们更加可以帮助身边的姊妹、弟兄姊妹去穿上这套军装，帮助他们去抵挡个仇敌。你见不见到你自己成为一个站立在战场上面为神去征战的战士呢？让我们低头，我们同心祈祷。我们低头，我们同心祈祷。今朝早我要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撒旦的权势在这里失效。
因为耶稣已经得胜，所有相信耶稣基督的人都要被释放。圣灵啊，我邀请你在这里自由地来到去运行，我邀请你来到去掌管一切，你的临在就在这个地方去保护我们。弟兄姊妹，在这一刻我想为你求一样东西，我想为你求一份属灵的洞察力，为你求一份属灵的洞察力，去识破撒旦在你身上的诡计是什么。一直以来到底撒旦是怎样欺骗你的呢？我为你求一份洞察力，撒旦是怎样蒙蔽住你的，以致你不断地靠自己去解决问题。当你靠自己去解决问题的时候，你很多的忧虑，你很多的苦涩，你有很多的骄傲，你慢慢疏远上帝，因为你觉得你可以做你自己的神。圣灵给你有洞察力，到底这一段时间撒旦是怎样欺骗你的。如果圣灵已经帮助你去看清楚撒旦是怎样引诱你，他怎样欺骗你，他怎样破坏你和神的关系，我为你求一份勇气去 say no， say no to 他。你今早就拒绝他，这一刻你告诉他知够了， no more，我不会再上你当，我不会再活在你的谎话当中，我不再相信你了。你可以心里面跟我一起说，我不再相信你，我不会再被你摆布，我要回到神那里。弟兄姊妹，我为你求就是你见到你自己很喜乐地，好自由地去过每一日的生活，不再活在捆绑当中，不再当你自己是个神，你不再活在仇敌这么多年来给你的捆绑里面，而是活在神的爱里面，你做回神的仔，做回神的女。我为你求这一份的喜乐和自由，不单止你今日有，不单止你这一刻得到，当你走出个门口离开这间学校的时候，你仍然可以 keep 住它，你穿上神所赐的全副军装，靠住祂的大能大力，你回家过一个喜乐自由人的生活，你继续凭住神的大能大力，你向魔鬼撒旦 say no，你是有能力继续每一日拒绝那个恶者。一个星期，一个月，半年，一年，你仍然是可以靠着神的大能得胜。愿主的平安与你同在，祂的公义与你同在，祂的真理常常在你里面，你满有信心拿紧住神给你的救恩，耶稣基督的救恩，去宣讲神的说话，这个就是你的武装，你可以每一天过着得胜的生活。弟兄姊妹，我祝福你有一颗爱慕神话语的心，紧张神的话语，珍惜神的说话，就让祂引领你每一天过自由的生活。弟兄姊妹请起立，to
天父爸爸，我们不害怕，因为你已经保护我们，你的临在是在这里，你的话语是在这里，你是一个信实的神，因此你的儿女是不需要害怕。神，我们多谢你，你将我们放在高台，放在磐石上面。神，你叫我们发光，是为这个城市照亮这个城市，无论这个恶魔，无论这个世界是多黑暗，神，我们要站在这个高台上面，为你发光照亮这个城市。愿你使用哥伦基督教会，愿你使用你的孩子作你要成就的事。多谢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弟兄姊妹请坐。